这是二战鬼子最变态的发明。8名朝鲜士兵抬着一块木板，鬼子军官用力一踩，下面的朝鲜士兵就开始拼命往前跑，即使顶着狂风暴雨，也要在泥地里奋力奔跑，直到将鬼子军官送回营地。这些被日军强行征召入伍的朝鲜士兵，不但要冲在最前线送死，还要遭受鬼子的欺辱，稍有不慎就各种打骂。朝鲜士兵不敢反抗，只能忍气吞声。但很快他们报仇的机会就来了。1939年诺门坎战役爆发，日军在外蒙古地区挑衅苏军，苏军以朱可夫为司令的第1集团军派出500辆坦克前去围歼日军。看见密密麻麻的苏军坦克袭来，日本军官被吓呆住了。紧接着苏军的炮弹就打了过来，冲在前面的鬼子被瞬间炸飞。面对苏军的钢铁洪流，鬼子只能派出敢死队，驾驶绑着汽油桶的卡车撞击坦克。这种自杀式的攻击彻底激怒了苏军，更多的苏军坦克冲向了战场，鬼子军官只能再次派出敢死队，绑着炸弹钻进坦克底下。但这根本改变不了战场局势。看着不断加入战场的苏军坦克，鬼子彻底傻眼，胆小的吓得开始掉头逃跑。鬼子军官气急败坏，拔出手枪不断击毙逃兵，但这也不过是垂死挣扎。最终鬼子溃不成军，只能投降。据不完全统计，有60万名鬼子和朝鲜士兵被俘。苏军将他们装上火车，送到了极寒之地西伯利亚的战俘营。在这零下40度的天气里，鬼子不但要遭受朝鲜士兵的报复，还要感受苏军无微不至的关照。由于俘虏实在太多，鬼子必须自己砍树建造房子。苏军为了方便管理，将曾经被日军侮辱和殴打的朝鲜士兵提拔为监工，督促鬼子干活。被殖民了30年的朝鲜士兵突然翻身，于是将所有的怒火都发泄在了鬼子身上。お前の目にはまだ。バカ野郎！バカ野郎！バカ野郎！鬼子军官被打得哭爹喊娘，再也没了当初嚣张的气焰。但鬼子军官还是不服管教，在宿舍发动了一场暴动。苏军长官控制住局势之后，拔出一把军刀插在地板上，命令鬼子和朝鲜士兵对打到死为止。鬼子军官根本不是对手，被朝鲜士兵打得面目全非。但最终善良的朝鲜士兵还是没能狠下心杀死鬼子军官。作为惩罚，2人被反绑双手，吊在雪地里以儆效尤。但这还仅仅只是开始，鬼子的噩梦还在后面。这才是对待鬼子的正确方式。苏联士兵将军装扔给鬼子，接着将他们拉到前线战场，用生命去消耗德军的子弹。他们10个人共用1把枪，大喊着冲向德军阵地。然而德军早就严阵以待，等待他们的将是无情的子弹。冲锋结束之后，侥幸活下来的鬼子全部被送到了西伯利亚充当苦力，进行地狱模式的劳动改造。然而还没抵达西伯利亚，就有鬼子扛不住寒冷，在火车里就被冻死。为了不占用有限的空间，冻死的鬼子被扔下了万丈悬崖。抵达西伯利亚之后，鬼子白天在零下40度的天气里，穿着单薄的衣服卖力伐木，给自己盖房子搭窝棚。到了夜里，苏军长官就开始例行检查身体，一旦发现鬼子脚底生冻疮，失去劳动力没了价值，军官就会用刀直接扎破冻疮，然后命令士兵强行拖走。尽管鬼子不断苦苦哀求，但还是被送进焚烧炉烧成灰烬，用来当种土豆的肥料。忍受不了想要逃跑的鬼子，一旦被抓住就会被当众绞死，以此来警告其他鬼子，这就是逃跑的下场。鬼子军官对此提出抗议，要求苏军遵守日内瓦公约，优待日军战俘。苏军长官听完当场拒绝，鬼子军官只好转过身大喊：大日本帝国は決して貴様らを見捨てたりはしない。再び戦場に戻り、栄えある戦いに臨む日まで。但话还没说完，鬼子军官就被暴打了一顿，然后被反绑双手吊在空中，以此来警告其他日军战俘。这下鬼子们彻底老实了，再也不敢反抗，只能老老实实进行劳动改造。但长期的饥饿和寒冷导致每天起床时都有人被冻死，一直到日本战败，这60万日军战俘只剩下不到40万。由于苏联和日本都没有在日内瓦公约上签字，所以二战结束之后，苏联并没有将这些鬼子遣返回国，一直到日本迎来太上皇麦克阿瑟，有了美国撑腰之后，日本天皇才鼓起勇气向苏联索要60万战俘。最终通过多次谈判协商，日本答应赔偿苏联7000多万美元，苏联这才同意将剩余的日本战俘遣返。但60万日本战俘只剩下47万，还有13万永远留在了西伯利亚。苏联对日本战俘的劳动改造，不但是对日本军事上的沉重打击，更是精神和灵魂上的全面碾压。